春节连续假期，很多家庭干脆出国旅游。但是就在除夕到初三短短四天之内，就发生了台湾旅客租车却命丧纽西兰的意外，其中一件还是死亡车祸。我国驻纽西兰代表处表示，除夕当天中午接到紧急电话，来自台湾的一家七口在纽国租车旅游，没有想到行经十字路口的时候遭到右方来车猛烈撞击，其中有一名乘客当场死亡，驾驶肋骨多根断裂，现在代表处也紧急派人协助处理。